所幸站在人间无力反抗，疫情已经趋于稳定，生活也渐渐恢复正常。2022圣诞一般有序取消马拉松，即将在2022年4月23日开跑。这是由新冠医药集团冠名赞助，宜兰县政府、宜兰县体育会、川大法人、南洋城乡饮食基金会共同举办的运动赛事，在我心中，宜兰绝对是个好地方，所以宜兰永续城乡马拉松的举办，希望能够成为属于宜兰品牌的赛事。通过运动的举办，我们还可以做更多的公益。宜兰永续城乡马拉松，千万别错过！欢迎您一起为健康而跑，为公益而跑，为永续环境而跑。祝福大家健康、平安、快乐。以苏澳镇体育会陈胜平理事长，以我们县体育会田径委员会主委许习奎主委。团友会会长吴廷年吴常务理事，以县体育会常务理事赖礼国张赖常务理事，好，还有我们宜兰县体育会的副总干事陈茂章陈副总干事，大家好，还有我们体育会也是副总干事冯祖希冯副总干事，接下来我们体育会还有几个成员。来帮助病人恢复健康，
我们用保健品来恢复大家的健康，还有我们用医学美容的保养品，让使用者看起来更健康。但是健康更重要的就是要运动、饮食以及睡眠的均衡良好的习惯。那对于运动的支持，信威一直以来不遗余力的，我们曾经培养过几位运动选手，也曾经赞助过例如戴资颖、林毅杰等等的台湾知名的选手。而宜兰县政府举办的各项的全国性大型的赛事活动，例如全运会、全中会或者是全联会，那么我们县委都极力的共同来支持。同时我们也长期支持县内各中小学的球队。在去年呢，我们县委曾经筹划了一个长期的国际的羽球比赛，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呢，计划就终止了。正好得知我们宜兰县的教育处、体委会、体育会以及南洋城乡美学基金会想要扩大办理宜兰的国际马拉松的赛事，那么将它打成一个有宜兰在地品牌的马拉松比赛。于是县委呢以三年总预算800万来赞助这个活动。其实在筹备会的时候没有跟处长提到，最少是800万。如果疫情能够舒缓的话，那么明年呢，我们应该是全国性的一个马拉松的比赛。但是后年呢，处长也答应我们会邀请几位国际知名的马拉松选手，那么让我们依然更具有国际的知名度。在此要感谢宜兰县政府，也要感谢我们英祖国师，那么支持马拉松的赛事，也感谢承办单位宜兰县的体育会，特别要感谢，以及财团法人美乡城乡美学基金会的这个教导。好，这次宜兰的马拉松呢是由信辉公司赞助，那宜兰县呢也办了很多场次的马拉松，那这一次的马拉松的跟以往不同的地方是，这次的马拉松是可以讲是宜兰县规模最庞大的，那所有的路线规划都经过我们精心设计，它是以我们宜兰县的南洋矶作为主要一个规划的一个赛道，所以我们从半马能够经过原宜兰市原山乡，然后到我们的壮围乡，那整个路线呢可以从南洋矶的左岸，然后回程是走南洋矶的右岸，那全马呢我们更从五节这个地方呢，从南洋矶的右岸呢到大闸门的出海口，然后经过了东山河的左南岸跟北岸，所以整个路线呢风景非常优美，如果你速度快一点的话，你还可以看到龟山朝日的一个美景，整个环境非常优美，而且交通动线也非常的顺畅，所以必须要管制的路线非常少，所以请大家务必要来参加，谢谢。Thank you.
宜兰幸辉永续城乡马。